首先，我们的机器的话，假设就是这边原本是有个背板的，其中这边有6个螺钉是沉头螺钉，我们用十字起，就是十字起把这边的6个螺钉给卸下来之后，把这个背板取下来，然后就可以看到机器的内部。机器的内部下面有3个螺钉是固定的这个后壳，用十字起将这边的3个十字沉头螺钉给卸下来。这样的话就可以把后壳也给卸下来。然后我们这边状态是已经将这个后壳已经卸下来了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机器的内部。其中机器的内部的话，可以看到这边有2个三角支架，然后其中这边有2个是 M4的那个内六角螺钉，我们用内六角扳手把这边4个卸下来，然后这样的话，这2个三角的支架可以去除。左右两边都要拆卸。对，好。现在我们这边把这个左右的2边的这个内六角螺钉用这个内六角扳手，把它卸下来了。之后现在是这个状态，然后我们把这个三角支架给抽出来，这2个三角支架给抽出来。M5的内六角螺钉，同样的也是用内六角螺钉把它给卸下来，把这个盖板给卸下来啊。我们可以看到抽屉的话，抽屉拉至最前，就是拉到不能拉动为止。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卡扣，就把它往下一拉一按，然后左边的是左边的话是往上面一提，往上面一提，然后呢往外面抽，卡住。左右卡住，然后往外面抽，可以把这拆下来，抽屉拆下来，然后同理下面一样。由此我们可以看到机器内部左右2侧各有3个内六角螺钉，把它给用内六角扳手给拆解下来就行。这样子的话，底壳和机器主体就分离了。这个状态是把三角支架和盖板拆下来后的状态。还有一个呢，就是直接拍个照片。现在这个状态是我们将6个螺钉全都卸下来的状态，用的是跟它匹配的这种内六角螺钉，把它卸下来。那就是我们的前面的这个固定的螺钉都已经卸下来，包括背面的这些螺钉都可以卸下来了。然后现场的机器上面，如果这边有回路的话，需要将回路先给抽出来，就是单独堆放。先需要两个男生，最好是2个男生，然后来把这2个东西先抬起来，然后第3个人来进行搭配，把这个问题的物料给拿出去。首先这边的话，手要搭在这个位置，手要搭在这个承重板这个位置，这样的可以扣住。然后第2个人的话，最好是搭在这边，同理也是，这个的话要搭在手的这个位置，就是下面这个位置。然后第2个位置的话，可以拉住把手，也可以抬住这边，然后我们就可以这样一抬，然后第3个人把这个东西抽出去，这样就好。先拍一下。我们这边可以看一下，这个是底盘和脚轮的装配件。现场因为拍的视频可以看到这边是已经进行断裂的，所以说这个塑料件是必须得进行更换的。然后
我们要看一下，把这个抬起来之后，看一下这边脚轮的这些个位置是否有出现变形或者是弯折。其中这个脚轮的话，这边是应该可以看到是一条直线的。如果出现了弯折或者是偏差的话，就需要进行反馈并进行更换。讲解一下该如何进行装配啊。首先，我们2个人将这个东西抬起来，然后并移至这个上面，然后第3个人需要来进行看一下子，进行点位对点。有些因为底盘上面是有一些点位是可以进行限位的，所以说需要第3个人来拖拽一下。这样子的话，就代表的是对点位对上了，就可以进行返回，就是装配这个操作。